点韭菜歇一歇啊。小二，快去催催伙房，这两位客官点的菜怎么还没好呢？客官再等等，再等等啊。一路奔波，少侠何不在这儿住一晚？那个老头就是。出手相救。少侠，来坐下歇歇脚吧。哪有什么好人，哪有什么坏人？可是一等一的美人。再来十斤白酒，五斤牛肉。客官，您的嘴实在是甜。少侠，既然路过此地，何不来点酒菜歇一歇？怎么会这样？他们偏不信。大哥，这是好酒，好酒。相救，踏遍千山看斜阳。我也觉得十分奇怪，也许其中另有因由。我本以为这多行不义必自毙，这次可以一偿夙愿，结果竟被那小子占了先机。卢铁寒就在竹林入口处，得了狗屎运。要赶路找我准没错。少侠要坐车吗？客官要去哪里？这位多事之秋，还是早点回家。这竹林有些诡异，恐怕有埋伏。今天可真是热闹。毒娘子，这可惹不起啊，快快走吧。这里若是让人过去了，你们知道有什么后果？是。分雷拳与虎尾脚可相互接续使用，三种接续方式可产生三种不同效果。能抓住前方最近的敌人，将其摔倒在地。如果技槽已满，身上有电流效果，在使用时还会追加一段打击，同时震飞周围所有敌人。劈山诀是引血技，用它来终结头顶有名字的头目怪，可恢复部分气血。只会埋伏偷袭。让佛爷我来会会你。
少侠，请留步。总算让我找到你了。救命！救命啊！我还不想死。这里像是大战过一场。屋顶狭小，弟兄们，不如去暗中移动。能向前方喷酒，使前方敌群沾酒，降低命中。这个技能是破定技，能够快速击破敌人的定力，推荐优先使用。哼，不堪一击，还敢如此猖狂！别得意的太早，雪一楼不会放过你的。给我守住！任何人过来都格杀勿论。狂妄之辈，我倒要领教一番。是你的葬身之地，竟敢管我雪衣楼的闲事！如何破我苦练多年的定力？哼！坏事，
咱们这一块具有定力值，在定力保护期间防御较高，此时用破定技能快速击破 BOSS 定力。定力击破后，各个技能的输出会更加有效，并更容易被。追风步可使角色加速奔跑，加速期间持续消耗内息。内息用于轻功消耗。看来往上走就是后山了。是谁？是何人？可是来救我家主人的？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我要赶紧逃走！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龙鳞三破，在连按三次后可打出三段伤害，越到后面伤害越高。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